维吾尔自治区党委书记陈全国最近强调，继续在东突厥3实行高压政策，建立社会主义新疆新时代。11月24日至25日，维吾尔自治区党委书记陈全国、主席薛克赖蒂扎克尔等与中共维吾尔自治区中央伦理研究组举行了联席会议，讨论了第3次中共新疆政治工作会议。会议强调，学习习近平讲话精神，坚决贯彻落实，坚定地坚持新疆管理战略的总体目标，开创新时期新疆工作的新局面。陈全国在会上说，我们必须坚持在新疆建立长期稳定，重视塑造中华民族的意识，把中华民族的意识和历史纳入新疆的干部教育、青年教育和社会教育。观察者认为，陈全国的言论表明，中国政府继续在东突厥3实施同化和消灭维吾尔人的政策。加拿大维吾尔族活动家托杜西于当地时间27日出面控诉，许多加拿大维吾尔族人都曾遭到中国威胁、逮捕、杀害仍在境内的家人。西藏裔多伦多大学学生会长吉美拉姆也表示，自己曾遭受性侵和死亡威胁。据自由亚洲中文网报道，来自西藏、维吾尔、伊朗和爱沙尼亚4个不同族裔国家的受害人27日在2名国会议员陪同下，与国会山庄举行记者会，说明遭受中国、俄罗斯等国家特工或代理人威胁骚扰的亲身遭遇。托杜西在会中表示，许多加拿大维吾尔人在中国的家人早已失联，或是总受到威胁。例如，如果你在加拿大报警或不安分，你在中国的父母就会被捕等。据报道，加拿大多伦多大学史家堡校区学生会长吉梅拉姆也因为曾支持香港自治，在竞选学生会长时遭到无数恐吓威胁。香港特首林郑月娥在接受港委采访时表示，因为受到美国政府制裁，要停用银行账户，她都使用现金购物，政府之星也用现金，因此家中有小金库。香港特首林郑月娥在接受香港国际财政台访问时，被问到美国政府的制裁是否给她的生活带来不便，她回答说，因为制裁，所以要停用银行户口，政府之星给她也是用现金。我现在每天使用现金买所有的东西，我有大量现金在家。在香港国安法实行后，美国政府于今年8月初宣布制裁11名中港官员，其中林郑月娥首当其冲。美国官员称，北京实施严厉的香港国家安全法，破坏了香港的自治。这份11人的制裁名单包括香港特首林郑月娥、中联办主任骆惠宁和香港警务处处长邓炳强等。美国决定对俄罗斯和中国公司实施制裁。美国国务院发表声明表示，决定根据伊朗、朝鲜和叙利亚裁军法对俄罗斯和中国公司实施制裁。美国指控两国各有2家公司为伊朗提供弹道导弹敏感技术和材料。美国要求各方不要从事为伊朗研制导弹工作提供支持的任何活动。英法2国签署新协议，透过在法国海滩加强巡逻、部署科技方式，阻止非法移民冒险横渡英吉利海峡。英国内政大臣巴特尔表示，英法2国有着使横渡海峡完全行不通的共同使命，而新协议在落实这项使命上实有注意。根据协议，12月1日起，法国巡防人数将加倍，并运用无人机和雷达来探测任何跨海企图。